多謝你睇呢條講滅火筒選擇嘅影片，希望啲資料幫到你。記住，安全最重要，揀啱滅火設備真係好關鍵。本演示旨在介紹常用嘅滅火器具同埋佢哋嘅用途。使用唔適當嘅滅火器具，可能會導致火勢加劇，甚至對使用者造成傷害。當使用滅火筒嘅時候，請參照滅火器具上嘅說明同埋使用指示。如果有需要，請向有關消防裝置承辦商查詢。二氧化碳氣體式滅火筒適用於電火、燃燒中嘅任何易燃液體、電子儀器或者文件等。注意，二氧化碳可以令人窒息，使用滅火筒後，應該走去空曠地方。水式滅火筒適用於燃燒中嘅木料、膠料、紡織品或者紙張等。切勿用嚟灌救電火、燃燒中嘅易燃液體或者金屬品。乾粉式滅火筒適用於大多數火警，包括電火或者燃燒中嘅易燃液體。注意，噴出嘅乾粉會減低能見度，令人難以辨別方向。靜劑滅火筒適用於電火或者燃燒中嘅易燃液體、電子儀器或者文件等。注意，使用滅火筒後，應該走去空曠地方。泡沫式滅火筒適用於燃燒中嘅易燃液體。切勿用嚟撲滅電火。滅火氈適用於燃燒中嘅易燃液體，例如喺廚房或者實驗室發生嘅小火。沙桶適用於小火或者燃燒中嘅金屬。注意，可以用嚟清理濺落喺地面上嘅易燃液體。呢個流程圖主要係幫助大家識揀最合適嘅滅火筒，根據唔同火警類型。簡單講，首先要睇咩種類嘅火，例如係燒緊紙張、木、塑膠，就用水或者泡沫滅火筒。如果係易燃液體，好似油、溶劑，就用乾粉、泡沫或者二氧化碳滅火筒。至於電氣火災，就要用二氧化碳或者乾粉滅火筒，千祈唔好用水，因為水會導電，好危險。而清潔劑滅火筒係最好用，因為佢適合所有火種。呢個係滅火器上顯示嘅操作指示事例。維護同棄置。業主責任要確保滅火筒保持良好狀態，定期檢查。每年最少一次，請註冊消防設備承辦商嚟檢查滅火筒。每5年做一次水壓測試，確保安全。如果滅火筒唔可以再用，就要聯絡供應商或者註冊消防設備承辦商幫手棄置。註冊消防設備承辦商嘅責任正確處理唔再用嘅滅火筒。遵守香港消防處最低限度之消防裝置及設備守則與裝置及設備之檢查、測試及保養守則附錄11入面嘅指引。要好好維護滅火筒，唔係用完就算，要識得檢查同處理，咁先至真正保障大家安全。準備好考考自己未？問題一：邊款滅火筒適合用嚟處理電氣火災？ A 水式滅火筒， B 泡沫滅火筒， C 二氧化碳滅火筒。D 沙桶。問題二：用完二氧化碳滅火筒之後應該點做？ A 留喺現場， B 退到空曠地方， C 用水清理現場， D 用防火毯覆蓋現場。問題3：邊款滅火筒絕對唔可以用嚟處理電氣火災？ A 乾粉滅火筒， B 清潔劑滅火筒， C 泡沫滅火筒， D 二氧化碳滅火筒。問題4：使用乾粉滅火筒時要注意咩安全事項？ A 可能會引致電擊， B 可能會令視線受阻，令人混亂， C 可能會留下難清理嘅殘留， D 可能會令金屬火災惡化。問題5：邊款滅火筒適合用嚟處理木材、塑膠、紡織品同紙張嘅火災？ A 水式滅火筒， B 泡沫滅火筒， C 清潔劑滅火筒，D 沙桶。嚟啦，一齊睇下答案，睇下你嘅成績係點。問題1嘅答案係 C 二氧化碳滅火筒。問題2嘅答案係 B 退到空曠地方。問題3嘅答案係 C 泡沫滅火筒。問題4嘅答案係 B 可能會令視線受阻，令人混亂。問題5嘅答案係 A 水式滅火筒。你答啱咗幾多題呢？多謝你收睇，再見啦。